叔，你穿这么多不热吗？不会啊。大叔，穿成这样。拜拜，大叔。真是你呀！大叔，别在那吃了，来，给我一块羊，吃完一块，吃完一块，我没骑车的。别，大叔，等等，上睡觉去了，回家睡觉去了。你看那样大 G， 好像整个金海就这一辆哎。小问题跑了，还往我们这边走。什么？我先走了哈。我们慢慢吃，再见。